为了落实客家语言的使用和保存，依度公部门可去举办客语文学的创作比赛。在教育部推行今年的台湾本土语言文学节，鼓励母语创作。下委会的通化文学节今年是提出摆增加客语创作特别节，希望提升客语创作的水准。特别是下委会也举办客语诗词短文简文活动，虽然从事客语创作人唔算多，不过本年一番以下看到依度后生人投入创作，为客语文学注入新血。大家得到教育部台湾本土语言文学奖的创作者欢喜的双腿两奖。创作者用普通话客语创作来表达感情，作品讲义的母语词汇同讲法，多数的母语文学创作者都对亲情、生活背景等方面去写，累积自家创作经验。不过，依度创作者写作过程当中接上诸多的问题，就是用的精准表达客语用词。比用那个客家的写文章啊，会有一些的用词会有困难，更加现推青岛的新的词汇，和以前的客家是深度的，我所以尽量想办法去深度更适合的客家来代替这样子。除台教育部举办的台湾本土语言文学奖，以举办的第3届的下委会通化文学奖，今年头摆设立客语创作特别奖，大部客语的使用认识客家文学同文史之谜，不过创作者可能未会读到用的精准用词的问题。我上摆有想去参加，不过我写好的时间就挺慢的，因为我不然用过年写，本面想要给翻成客语，结果都唔好翻，因为语言结构无相用，不说本面我就无一条的。虽然下做母语文学创作的人并唔多，不过到一到母语文学的创作比赛综合当中，天天会看到后生人来参加，一到奖唔但抢本家到有一张表现的机会，更加为母语文学的创作加添了新的生命力。下新闻网小康唔是综合报道。